根本没有基建狂魔，也没有什么超人，就都是这些普普通通老百姓。多想你醒来。如果人人都像我上外大山那里的孩子，谁来教育？多想你转身，目光就融化掉冰霜。多想一抬头看见你微笑的脸庞，多想你能够把喜怒哀乐对我讲。人生能有几人，无论年龄多大，能够被祖国需要就是最幸福的。多想你放下，世界就还给你梦想。我想你知道，爱就在我心底流淌。生活总会迎着光芒，在你的手中也有坚强。寻着流星穿过你肩膀，而我一直陪伴在你身旁。生活总该迎着光芒，无量无力的人，事业我努力啊。好的，比赛开始，那快！我挂了。